现？这一段卡血呢。血多吗？不是，我就一天早晨，就像有痰似的，我就往出卡。咳嗽严重不？现在还不咳嗽，排便还行哈。排便行。吃饭呢？吃饭现在也行了。人家都苦下了，你现在食欲好了，气儿还够吗？气这喘气、呼吸这都没啥问题。你伸舌头叫我看一下，舌头还行，舌头挺好。这平时也不咳嗽，你看我也不喘气儿，不费劲，都挺好。我这寻思都70多岁了，一般的吃点药就能好或者减轻点就行，别遭罪。这我多活几年少活几年，这玩意儿都无所谓了。那不对呀，你对于你子女来说，那你多活一段时间，那你子女这心里得多得劲儿。睡觉还行吗？现在睡觉还行，我想睡就能睡。一天得来几下，退休之后反正也没事这点。好嘞，我给你开完了，上调了个方啊。